马生日快乐，然后我有一些话想对你说，就是觉得从大一认识你到现在，就是你其实教会我很多东西，而且也影响我整个大学生活蛮多的，就是不管在怎么做事或者是课业或是做人之类的等等，就感觉你都是一直走在我前面的那一个，然后认识也两年，快两年了，真的很谢谢你。虽然可能之后大家会越来越忙，越来越没时间聚在一起，但是很开心在大学的时候遇见你，然后生日快乐，拜拜。马杰云学姐，生日快乐！希望您在往后的日子各方面都能够朝着自己的目标前进，然后能够健康平安快乐地活着。马杰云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我们在养老，你没有网络还传影片给你耶，辛苦辛苦啊！问你，问你，哦、那个就是你啊，要提早毕业了，然后就是要加油，自己在外面也要记得吃饭，我们又少一个人陪我们吃饭了，就是我们还是会想你。好不，然后你工作顺利，发大财，养我们。好，加油加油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拜拜，生日快乐，快点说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拜拜拜拜。马杰云，生日快乐。嗯，就是很谢谢你，是我加入营工队的鼓掌，然后因为有你，因为有工队，然后我才能度过我人生当中最彷徨、最无助的那段时间。那很谢谢你让工队让我在有人在工队有一个家的感觉，让我有归属感。然后没有你们的话，我可能就很难撑过我大一那个很迷惘的时间，这样。然后啊，不论是也很谢谢你，不论在社团事务上面或者在学业上面，也都帮我很多。然后像我考试不想念啊，不想念就念书，你都会拉着我一起去阅读区，或者我找你一起去阅读区，你都会说好，然后我们就一起念书。然后你有叫我微积分，虽然我的微积分还是被挡，对，但还是很谢谢你。啊，虽然现在比较少见面，对，然后但你还是就是我上大学以来我觉得最没有距离感的学长姐，然后真的很谢谢你。那也希望呢，你觉得不管是在实习或是在研究方面，或是在你人生上面的规划啊，你都能够有很好的结果，这样。反正就是祝你生日快乐啦，拜拜。耶、，Hello， 马妈妈，马杰云生日快乐！然后要祝你长命百岁。你才几岁？然后，赶快来，赶快，我忘记要讲什么了，赶快变成大老板，然后不要忘记我们，还要一起出去玩。耶、，拜拜，爱你。好了吗？嗨，妈妈，生日快乐！很高兴能在工队遇到你，对我来说你真的就像我在清大的妈妈一样，虽然不会每天见面啦，但只要有什么事情就会想到可以跟你聊聊，一起吃宵夜唱就很开心。下学期就要毕业了，目前还没有太感伤啦，但我应该会很怀念跟你一起吃饭大笑，然后骑车忘记戴安全帽，然后你在宿舍考考之类的，相信你未来一定会很成功。希望你未来都能够很顺利，然后希望大家以后每年都可以约出来一次，生日快乐啦！马杰云，生日快乐！我在新光，恭喜你又老了一岁，很感谢你当我的马妈妈。嗨，马杰云，祝你21岁生日快乐！然后21岁了，我们带完工队鼓也过了2年了吧？好久，好快就过去了。
然后祝你实习顺利，然后顺利考上研究所，找到好工作，加油加油！谢谢你之前听我说那么多专题的事情，我现在都解决了，然后祝你生日快乐！不要让自己忙到很多事情都没去享受到。大学生活很快，有些事情，不要浪费到。反正我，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就好好听你的消息，你加油了，晚上。还有，上黑哦。好，再见。嗯。